这时，请安静心来举行今仔的礼拜，请奏乐。着对上主唱新的歌，全地拢着对上主唱歌，着对上主唱歌，称赞伊的名，着日日宣布伊拯救的好消息，着对万国宣扬伊的荣耀，着对万民讲起伊伟大的作为，因为上主至大，应该受极大的称赞。伊比所有的神明应该搁较受敬畏。咱做伙来吟圣诗第281首，上帝即时临在。会场请起立。
咱犹原徛咧，用四读信经来做咱的信用告别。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主玛利亚出世，伊本着迄条刀入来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倒活，上天。感谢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道公道的教会，圣道的上通，罪赦免，肉体倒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三角来启用，伫启用文第60篇。我若会晓讲人的语言，甚至天使的语言，我若有传达上帝信息的文字，我若有够额的信心，通移山倒海。我若摕所有的财产去救济，也是献身去互火烧。仁爱是宽容，有仁爱就袂嫉妒，袂做见笑的代志，袂快受气，袂爱不义。仁爱会包容一切，对一切有愿望，仁爱永远存在。传达上帝信息的文字是暂时，咱所捌的有限。毋过，迄个完全的一个来，我做囡仔的时，讲话亲像囡仔，但我已经成人。咱现在亲像照镜伫看，模糊无明。我现在只有知一部分，安尼信、愿望、仁爱这三项永远存在，其中上重要的就是仁爱。咱做伙来感谢祈祷，听堂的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你差遣独生圣子耶稣基督降落世间，为阮世间人的罪钉死伫十字架顶，来担当阮的罪，互阮有机会甲主来相和好，正做你的囝儿。这是阮一生最大的福分。主啊，阮感谢你，伫即摆台湾新冠肺炎感染3年来。互阮无遇到重大的损失，阮也看见目前疫情也渐渐受到控制，各行各业也渐渐恢复营运，人民也恢复日常的生活。阮的心也无受到病毒捆绑来惊吓，阮也因为即个厝的征战所对付出的防疫的人员献上感谢。主啊！求你引带阮点倒阮火热的心，除去阮心内的惊吓，同心倒转来到属灵的大家庭来敬拜服侍你。求主保守今仔日刘泽伟新学生透过
你的话语来启示阮，将美好的信息来打动阮的内心，用主的听来彼此相款待，活出基督的款式。求主也安慰教会有死失的遗族，甲身体、心灵欠安的兄弟，早日会当行出心灵的忧伤，甲恢复身体的健康。求主保守今仔日的敬拜，对头到尾有主你甲阮同在，阮也要将一切的荣耀拢归伫主你的圣名。阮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之名来求。阿门。三个来看上帝的话，记载伫路加福音第10章25节到37节，和合本是96页，现代台语译本158页。有一个律法教师徛起来试探耶稣，讲：“老师，我着做啥物，才会得到永远的活命？”耶稣应伊讲：“律法有写啥物，你安怎了解？”迄个人应讲：“你着专心、专情、专力、专意听主，你的上帝，搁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耶稣甲伊讲：“你应了真对，着安尼去做，就会得到活命。”迄个律法教师为着要表明家己是对，就搁问耶稣：“什么人是我的厝边？”耶稣应讲：“有一个人对耶路撒冷落去耶利哥，拄着强盗，因剥伊的衫，搁甲伊拍甲半死，然后甲伊放下咧，做因去。拄好有一个祭司对迄条路落来，看到迄个人就闪对路的迄边过去。相反，有一个利未人来到迄个所在，看到迄个人嘛闪对路的迄边过去。总是有一个撒玛利亚人对遐经过，一个看到即个人就心真毋甘，惊活去，用油甲酒抹伊的空喙，搁用布甲伊包扎，然后甲伊扶起骑家己的驴仔，带伊去旅馆，甲伊照顾。隔日，伊摕2个囡仔交互旅馆的头家，交代讲：“请你照顾即个人，所费若着较济，我转来的时会补你。”耶稣问迄个律法教师：“你想，即3个人倒一个是互强盗抢？迄个人的厝边？”伊应讲：“甲伊怜悯迄个。”耶稣甲伊讲：“你去照安尼去做。”赞美，咱请圣歌队世上的鸟。
正道，请刘泽伟新学生、刘铁伟新学生，伊今仔正道的题目是“以仁爱款待别人”，请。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真欢喜，今仔日会当来到桃园教会，来甲大家做伙敬拜上帝。也非常感谢教会接纳，互我伫今仔日即个台南新学院的纪念主日，会当代表学校来咱的兄弟请安甲报告。也非常感谢咱教会伫过去伫各方面一直不断咧支持咱，甲帮助咱的新学院，佮为着新学院来祈祷，互新学院一直会当行伫上帝的旨意的中间。也因为有恁的支持，互阮伫升学教育的顶面，甲学校的资源有好的更新。伫遮要代表学校来大家表示感谢，也愿上帝纪念咱为着台南新学院所做的一切。愿上帝亲自赐予咱在座每一位兄弟，伫分享今仔日信息进前，咱毋担心压头来祈祷。亲爱的上主。阮感谢你，感谢你，互阮会当伫你的圣殿来敬拜你。主啊，求你甲阮三角伫地，互今仔日所读的经文已经分享，会当进入到阮的心，来更加亲近你。
今仔日是台南新下院的纪念主日，这是一间互你的名所设立的学校。伫即片土地已经有100几冬的时间。感谢主，你看顾新下院，也求你赐福遮支持新下院的兄弟姊妹。阮安尼祈祷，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求，阿免。伫今仔日所读到的经文，《路加福音》10章25节到37节，是大家非常熟的一段经文。这段经文的一开始，咱会当看见有一位律法教师要前来试探耶稣。这位律法教师问耶稣讲：“老师，我要怎样做，才会当得到永远的性命？”耶稣就应这位律法教师来讲，律法书内面是讲的是甚物？你是怎样来解说的？律法教师就应伊讲：恁着尽心、尽性、尽力、尽意听主你的上帝，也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耶稣讲：你讲的是对的，着照安尼去行，就会得到永远的性命。但是伫这个时阵，律法教师为着要证明家己是对的，想要家己称做义人，就煞遮咧问。那一锤是我的厝边，各位兄弟姊妹，对迄位律法教师来讲，一锤是伊的厝边呢？其实律法教师已经知影一锤是伊的厝边，因为伫圣经内面咧挑战耶稣基督的人，通常毋是法利赛人，就是律法教师。按呢来讲，对伫犹太人的智慧人来讲，因的厝边是一锤。讲较坦白的，就是犹太人，恁关心的人就是犹太人。但是伫即个耶稣基督用一个对伫犹太人来讲是真大挑战的譬喻，即个譬喻就是咱今仔日所读的经文，也就是用即个犹太人的对敌撒玛利亚人来比喻即个故事。即个比喻是安尼讲。有一个人要对耶路撒冷要落去到耶利哥，去到耶利哥的路途的中间，拄着歹人，因拍去这个人的衫，拍伊到半死，然后等伊伫路边，才会歹人就离开啊。伫这个时阵，拄啊好有一个祭司要对迄条路来落去，但是伊看见这个红拍的人，伊就对另外一边来离开啊。过了一阵仔，有一个利未人也经过迄条路，伊也对另外一边来离开。过了一阵仔，有一个撒玛利亚人经过遐，看见即个红拍的人倒伫路边，伊看见伊的状况，伊就有怜悯的心，开始替伊处理伊受伤的所在。互家己的驴仔，互伊骑，带伊到一间客店，伫遐来照顾伊。交互客店的主人2个棍仔，请客店的主人来照顾伊。但撒玛利亚人转来的时，伊会付清所有的费用。各位兄弟姊妹，伫即个比喻来看，咱会当发现有真侪趣味的所在，就是特别对伫祭司甲利未人。这2个人是伫因的宗教顶面有特别地位的2个人，缺乏了这个需要帮助的人。伫传统上，大家拢认为这个祭司甲利未人是因为要去到圣殿来服侍，有清气甲无清气的问题，所以无去救这个需要帮助的人。若是去救迄个人，因就无清气啊。但是伫这个圣经故事内面会当看见，祭司甲利未人是甲迄个互拍到半死的人共款，是对耶路撒冷落去到耶利哥。真明显会当看出来，这2个人已经结束伫圣殿内面服侍啊。这2个人看见安尼的一个状况，因2个人拢选择对另外一边来离开，无去帮助迄个需要帮助的人。这是违背上帝的诫命，也非常的危险。这2个人头拄仔结束伫圣殿内面服侍，甲因的敬拜，伫路上看见需要帮助的人，竟然无去甲伊帮助，
这是上帝所无欢喜的。后来有一个撒玛利亚人看见即个倒伫路边的人，伊就去帮助迄个人。对圣经来看，咱毋知为什么撒玛利亚人会出现伫迄个所在，但是咱会当确定一件代志，就是即个撒玛利亚人伫迄个所在，甲做即件代志是非常危险的。因为撒玛利亚人和犹太人看做是无清气、无纯洁的，犹太人是非常看袂起撒玛利亚人。撒玛利亚人是北国以色列甲别个国家的人结婚了后所生出来后代，甚至撒玛利亚人阁帮助其他的国家来攻击南国犹太。撒玛利亚人会当讲是对犹太族群来讲是非常无好的，所以犹太人才会安尼看袂起撒玛利亚人。但是，这个撒玛利亚人出现伫迄条路，伊看见安尼一个状况，伊就有怜悯的心，伊毋惊家己的性命的危险，反倒当是冒着家己的性命的危险来帮助这个需要帮助的人。然后把这个倒伫路边的人带到伫客店内面，拜托客店的主人来照顾这个人。然后，互因两个囡仔，若是这两个囡仔无够，等撒玛利亚人回来的时，经过客店，伊会付清所有的费用。这个撒玛利亚人毋惊性命的危险来帮助这个倒伫路边的人，但是对我来看，伫经文内面，这个客店的主人嘛非常重要。若是无这个客店的主人对这位撒玛利亚人的信任，甲出于怜悯的心，我想这个需要帮助的人，有可能是无法度得到一个真好的休困。最后，耶稣讲了这个譬喻了后，就问迄位律法教师讲：照着你的看法，这是利未人、撒玛利亚人，之最才是迄个倒伫路边的厝边。律法教师因为看撒玛利亚人是无清气的，所以伊就应耶稣讲，以仁爱款待伊的迄个人。耶稣讲，你就照安尼去行吧。各位兄弟姊妹，今仔日所读到的经文，有一段经文是咱非常熟的一段，就是讲你着尽心、尽性、尽力、尽意听主你的上帝，也着听厝边亲像家己。大家敢有印象这段经文出现伫倒位无？这段经文是出现伫新的诫命内面。这个新的诫命就是咱平常伫教会内面常常读到的一段经文。这个新的诫命记载伫马太福音22章37节到40节，甲咱今仔日读到的经文27节是同款的经文。既然耶稣基督把这个新的诫命交予咱是毋是应该要照着耶稣的教导去行？咱是毋是应该要去帮助迄个需要帮助的人？那各位兄弟姊妹，那旧的诫命是啥物？既然有新的，就有旧的诫命。传统上认为是上帝的10条诫，甲利未记、甲申命记内面所记载的一寡律法。咱会当认真来看一个10条诫内面的内容，有真大一部分是甲咱讲要安怎去遵守上帝的诫命，甲上帝所传达的道德的观念。伫申命记其中有一条律法记载伫第6章第5节，也就是你着尽心、尽性、尽力、尽意听主你的上帝。读到这，大家已经感觉真趣味。后面迄句听趣味亲像家己，这条律法走去倒位啊？咱对这个申命记第6章第5节内面会当看见，伫以前摩西咧颁发的律法内面，是较注重人甲上帝的关系。但是耶稣基督来的时阵，伊颁发一个新的诫命。耶稣所讲的诫命是注重人甲上帝的关系，但是耶稣伊嘛看重人甲人的关系，所以将这个听厝边亲像家己放伫这个你着尽心、尽性、尽力、尽意
听主你的上帝即句话后面。但是耶稣因毋是要来废除旧约的律法，耶稣反倒转是要直接提醒大家，伫旧约的律法内面嘛爱有大家听厝边亲像家己。伫利未记19章18节内面就讲到听厝边亲像家己。伫遮耶稣反倒转是要成就这两条律法。耶稣也讲过，这两条诫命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拳头。安尼，一锤是我的厝边。伫耶稣所披露的故事内面，真明白甲咱讲，也就是迄个以仁爱宽待别人的迄个人。各位兄弟姊妹，一锤是恁的厝边呢？咱会当看一个四周围的人，遮个人拢有可能是恁的厝边，但是即个厝边会因为时间、地点甲环境来改变。伫国际顶面，伫今年土耳其的大地震造成非常大的伤害，无论是对伫国家、人民、经济、政治，拢受到真大的伤害。但是咱台湾接到即个消息，台湾的救援队就马上出发去土耳其救灾，台湾的人民嘛马上做伙来募款、关心、带导，用无共款的方式来帮助土耳其。这时，台湾就是土耳其的厝边。伫教会，咱大家每礼拜来到教会，彼此分享、彼此带导、互相帮助，每一个人拢彼此相亲、彼此相疼。当咱咧做安尼的关心的时阵，咱就是彼此的厝边。今仔日透过这个撒玛利亚人的比喻，来毋望各位兄弟姊妹，要以仁爱的心来款待别人。无论是伫教会的内面，也是伫教会的外面，咱拢要用安尼的态度去行出耶稣基督的款式，也听主咱的上帝甲咱的厝边。咱透过安尼的态度来侪的人宣扬耶稣基督的福音。那对神学院来讲，在座的兄弟姊妹，包括牧师、长职、会友，恁拢是台南神学院的厝边。因为有咱教会的关心甲支持，所以神学院才会当维持遐尼久的时间。无论是伫神学教育的顶面，培养牧者。培养教会营业的人才，甲宗教的社工，拢会当真顺序的进行。也因为有你的支持，学校伫任何的代志顶面，拢会当更新，来互学校的学生来专心伫学习的顶面。咱甘心来祈祷。至圣的上主，感谢你，感谢你透过今仔的经文来甲阮对话。主啊，伫耶稣所讲的比喻内面，阮知影要用一个仁爱的心来款待别人，来成做别人的厝边。但是，主啊，恁知影阮是软弱的，求你伫阮学习耶稣基督的教导的过程的中间，坚定阮的心志，陪伴阮的性命。感谢上主，祈祷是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伫遮我来做一个报告甲请安，就是大家有看到周报内面有咱议长的请安的批，这就请咱家己来看啊。伫遮嘛，感谢教会伫过去一直不断咧支持咱的神学院，伫毋管是伫硬体还是软体，啊，阁有神学教育的顶面，有恁的支持，学校才会当安尼的顺序来进行。啊，咱有一寡，咱有迄影片，会当来做伙来欣赏一下。大家平安，音乐是上帝非常奇妙甲美好的创造。感谢上帝，互我伫男性学习，
我学到真好的教会音乐的专业，会当知影安怎甲音乐安排伫礼拜当中，互礼拜真做芳芳的做。毋望借着音乐，礼拜会当真做信徒诚实的敬拜，借着音乐，礼拜真做上帝的喜乐。伫丹那新学院的学习，毋但互我的神学观更较开阔，伫学院中的生活，也感受到伫同学中间团契肢体的温暖。感谢多多为着阮带导以及陪伴甲支持我来读神学院的朋友、亲人，有你的扶持甲关心，互我伫装备的过程中，通更较有快乐。感谢大家。大家平安，我是中明教会张家长老，我会来参加这个神学系的课程，是因为几年当前神学院和中部的教会有合办神学的课程，我家己也参与伫几年学期的学习过程当中，互我对圣经信仰的内涵有更较深入的了解。欢迎大家和我做伙来参与这么样有意义的课程。大家好，我是客家人我是永福教会园长老退任。这课程我已经参加有56年之久但是在这过程的内底，我就反省到，我过去可能无讲介清楚介完整来了解咱的信仰。我参加这个课程了后，我发现我对信仰更较明白。更较清楚，我借这机会我来邀请推荐大家一定爱来上这个课。大家平安，我是宗教社工所1年级周明莹，我很喜欢在这里的学习，老师们的教学也让我们有很多的启发。在神学院就是要学习如何用神的角度去助人，这当中也修复了自己和家人的关系。现在我很享受在校园里的生活，谢谢你们。愿上帝祝福大家。大家平安。伫台南神学院修装备第2年，无论是伫圣经的研究、神学课程以及牧会的实习，拢互我有得到足侪经验甲财目，以后会当真做牧会的帮站。伫2年中间，也真做学生会的同工，伫这个学生会内面举办大大小小活动，互咱全校的师生会当做伙团契。感谢教会兄弟姊妹对咱神奉献，感谢你为着神学教育的付出，会当互我不管是硬体还是软体，拢有足好的资源。主内兄弟大家平安，真欢喜会当借着这个所在，甲咱请安甲报告。感谢过去咱对台南神学院的关心、带导甲奉献。台南神学院伫这个所在成立已经超过150年，通讲是台湾第一个宣教的所在，所以互人比喻做宣教的胎盘。咱拢知伫现代社会混乱，人的心需要改变。神学院是一个培养人有使命、培养人改变生命，而且是造就了去传福音一个真好真主耶稣交代咱的责任的所在。现在台南神学院的硬体、软体拢已经有真大的改进，包括师资嘛拢有真侪真好的加入。欢迎大家来读台南神学院，嘛会当为着台南神学院继续关心、带导、甲奉献。多谢大家。爱命令你着给俩着花，喜爱你着彼此相惜。约翰福音15章16节。台南神学院，大家来到底。看完影片了后，毋知大家有啥物想法？就是咱伫这个影片内面有简单介绍，咱伫学校内面是咧当做啥物款的代志。
咱头拄仔有看到，咱有伫圣诞节的时阵，咱会当伫学校内面、甲学校的外面来做伙咧传福音。伫大家甲大家分享一件代志，就是咱毋定是伫学校内面学习嘛是有去到外口，伫这圣诞节节内面，咱有去到火车头遐来关心遐的街友，就是无共款的方式对因来传福音，来互因食物，甲一寡迄更新。安尼，所以也感谢兄弟姊妹伫过去一直不断咧支持咱的学校，互咱会当伫学校的中间会当有足好的学习，以及伫互阮有真好的养分，会当出去外口毕业了后，会当搁较有气力的宣扬上帝国的福音。真感谢大家。咱做伙来念圣诗第485首，主暂愿互相接纳。会众请起立。奉献，咱请单数言即事、罗建的即事来实现。
主，阮感谢你，你无真会疼，你无气煞阮，互阮今仔日大家伫这个所在聚集，你会听甲是阮，帮助阮的厝边，帮助需要帮助的人。主，阮愿意来学习，来做这个会当帮助别人的人。安尼恳求主，求主你继续赐阮快乐，互阮会当尽心尽力来做你的事工。阮今仔日伫遮奉献，求主你悦纳，将这个奉献做有效的来发挥。感谢主，赐阮快乐。阮安尼感谢奉主圣尊名来求，阿门。会众请坐。这时我来报告，伫报告的大声，咱先来读今仔日的金句。我读一遍，煞接咱做伙来读两遍。安尼，信、仰望、仁爱这三项继续存在，其中上重要的就是仁爱。哥林多前书13章13节，请安尼，信、仰望、仁爱这三项继续存在，其中上重要的就是仁爱。哥林多前书13章13节，安尼信、仰望、仁爱这三项继续存在，其中上重要的就是仁爱。哥林多前书13章13节，咱继续来看周报第一页3月份的复习，咱家己来看。周间的聚会咱家己来看。主日学的聚会甲教育部的课程，请咱家己看。第二页小组聚会咱家己来看。这个奉献若有重大的，请向这个中级也是财务干事来询问。咱继续看第3页，本主日消息报告。台南新学院奉献主日欢迎老铁位新学生前来正道甲报告，请为台南新学院的事工奉献代祷。第二，吴富林牧师受派到中立教会为台南新学院奉献主日请安报告，请代祷。下主日举行圣礼典、圣餐式。请兄弟有备心。第二项在日部会议时间，大哥延期大哥另外选择。教会消息：第一，中级团契同工造就检视会，邀请中级团契首长同工共同造就。时间是4月29上午9点到下晡4点半。台北讲员是台北浙南长老教会郑永恩牧师。题目是犹太民族、亡国甲被掠的信仰的反思，对先知耶利米甲但以理来讲起。第二，主日学的进修课程地点是703的教室。这个时间是上午，这个是10点到11点。国外的主4月16、4月23，讲师是叶立义的执事，叶立义执事。8月2班才有过来的时段，讲师是柯中央长老，请到办公室来报名。以便准备资料，这个时间是10点半到11点半甲顶面迄个时间是无共款
第3、4到6月的新眼光读经，一条新的活路欢迎到办公室来领取。集体消息，主来谢陈陈英华姊妹家庭长老的母亲，3月12日上午10点安息，主怀享年107岁，已经伫昨上午8点已经举行入殓火化，续接的个别礼拜是4月7、8上午10点，咱教会来举行树葬礼拜4月13上午9点，伫路德的生命园区来举行，请为遗族来代祷。这是咱第2本会前守卫警卫林文山兄弟伫3月16安息主怀定伫3月24上午8点半伫台东的故乡举行告别式，请为遗族来代祷。教界消息，德中少年部北区众世代的讲座伫3月23拜4上午9点半到12点，伫咱桃园教会来举行。第2，德中北区母亲节一日游5月初9伫中华精美文化园区，费用1000块，请向潘桂娥会长来报名，3月26来截止。教牧的消息，鼓山教会伫今仔日下晡3点要举行谢文杰牧师就任第6任牧师的受职感恩礼拜。咱续接请这个余志平长老来介绍甲代祷颁发奖学金。大家平安。平安。今仔日牧师出国所以呢，由小会书记来代表报告。伫遮我先来介绍咱的新朋友王宗慧小姐是哪一位？请起立。咱来欢迎伊住不离近在桃园街家所以伊是搬来桃园遮请大家甲伊关心好，第2项就是咱教会长贾珍长老，伊妈妈已经入殓火化，就决定4月7、8踮伫咱教会来举行告别式为着伊的这几年来的辛苦，请大家来替伊来祷。两位辛苦。个就是有咱前首位林文山弟兄伊是卑南族的头目，所以伊踮伫台东因的老家举行的告别式，嘛请大家来为伊代祷。今仔日上重要就是真感谢南行派刘泽伟神学生来到咱来当中来讲道请安报告。伫遮呢有看到伊真用心伫准备，但是咱教会嘛真用心伫关心神学院的神学生。伫遮呢，阮来颁发奖学金，要互伊请大家来为伊服侍的道路来继续来带导。我即摆来颁奖学金吼。以上报告天气的变化真大所以请大家拢注意家己的身体健康。以上报告。
咱继续来吟上迎第390首《阿乐天父万福本愿》，会众请起立。请咱同心来领受上帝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伫地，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定业密道。平安礼，请互相请安。耶稣听你，愿你平安。
要唱这首是不是？牵我的手有谱吗？我们有谱吗？是台语吗？是华语？他外唱是吗？唱？是不是现在要牵我的手？那这样就比天韵简单。那个我先讲一下，我去帮忙练第三。